不太舒服。摸他，我也觉得他碰我，我也觉得很不舒服啊。我跟陈柏惟委员我们都是在跟这个时代力量、国民党还有民众党一样的这个领票区，所以在这个要开始领票的时候，我跟柏惟过去那边领票，那国民党的委员就冲过来阻挡我们，不让我们领票。那我是已经先领到了，他这个陈玉珍就过来要把我的票抢走，所以我就把票放在我的口袋里面，他手就伸进来要把我的票抢走，所以在中间有一段这个在推挤的过程。提到说陈玉珍委员他是手伸到口袋里面哦，那会觉得有不舒服的地方。因为我的选票就放在我的裤子的口袋，所以我不多做联想，但是的确是不太舒服，因为他其实在那边拉扯很久，所以后来我有一度是还蛮生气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很不尊重别人的。摸他，我也觉得他碰我，我也觉得很不舒服啊，是吗？我不想骂他了，因为他是一个年轻的立委，我觉得他应该是一个有前途的立委。但是一个这么有未来的立法委员，他所信仰的民主价值是什么？请他格局高一点啊，不要一直想自己自身的小事。他有胸肌吗？我不知道哎。他是黑有好胜有八分。哦，这样子吗？因为我在里头啊，我从来没有在想这些事情。我是国会议员，我想到的是我们国家怎么进步，我们的民主价值怎么样实现。我不会在里面想这些儿女私情了。好，真的啦，这不是我的个性，你们都知道。就不是啊，这些人对我都没有吸引力啊。叫林长佐一起来问好了，直接面对面讲。好，男子汉大丈夫。对啊，直球对决啊，是男人就站出来。别偷我们的音箱啊！我们的音箱呢？音箱，我们被谁偷走？音箱，不要偷国民党的财产，这是现行犯哦。我们不知道你们在讲什么。哦，但是被我们搜出来，你们就很糟糕了哦。大家不要搞那么难看，请把国民党主动交还给我们好不好？否则你们就犯了偷窃罪哦。不告而拿，谓之贼。请民进党的党团助理不要违法乱纪，偷拿国民党的东西。你们也误从我们的办公室，谢谢，请你们离开。我们是合理来要求归还。有人看到被你们偷走，我们看到了。办公室啊。你们是踢进来的。你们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们认为有犯罪嫌疑在里面。没关系，谢谢，请民进党党团的助理归还国民党的财产，谢谢。我们不为难助理啊，不为难助理，我们让媒体没有看现行犯啊，这里也有看到现行犯踹破我们的门，破坏我们的财产，你们破坏我们的财产，进入我们的办公室，请离开，告诉所有的媒体朋友，邱毅委员、林垂委员是现行犯。我们也告诉所有的朋友，国民党的立委来踹破我们办公室的大门。